孤独的金刚被人类困在虚拟现实里，一望无际的天空竟是一块屏幕。金刚的愤懑无从疏泄，但人类这样做也是为了保护他，因为哥斯拉一直在追击金刚。然而这个铁笼子毕竟困不住金刚太久。据内森博士最新研究，地球内部有巨大的空心孔洞，拥有一片独特的原始生态，也是金刚这类巨兽的发源地。帝王组织决定就把金刚转移到地心，彻底隔绝哥斯拉的追击。而在一个叫艾派克公司的基地外面，海中浮现出一道蓝光，巨大的背鳍浮出水面。战斗机群立刻出动攻击哥斯拉，而哥斯拉此行的目的是什么，人们并不清楚。工作人员小黑在逃跑中忽遭一声爆炸，迷迷糊糊中，他抬头看见了一个红闪闪的铁球，这可能就是哥斯拉此行的目标。很快，艾派克公司老板西蒙斯提出，哥斯拉不再是人类的英雄，而是一个威胁。而他们的公司已经研究了一个反哥斯拉计划。曾被哥斯拉救过的小七，那是一个字也不信。电台里一个播客说的话吸引了他。这个播客自称在艾派克公司潜伏，他发现哥斯拉是故意袭击艾派克公司的。于是小七叫上了小伙伴一路打听，终于找到了这个偷偷做播客的小黑。两人刚聊上就一拍即合，大家都认为艾派克公司内部一定藏着不可告人的秘密。很快，帝王组织带着昏昏欲睡的金刚从骷髅岛撤出，运送他的舰队包括1艘航母和多艘护卫舰船。这个女人是艾派克老板西蒙斯的女儿小西斯。48小时后，舰队将到达南极，他们的公司已经架好了地心入口以及地心空洞飞行器。但很快，舰队的警报响起，哥斯拉来了。金刚意识到危险，非常焦躁，舰队的所有武器一齐开炮，炮弹像烟花一样落到哥斯拉头顶，这纯粹只能激怒哥斯拉。很快，哥斯拉的背鳍就直接穿过一艘舰船，接着他尾巴一甩，又砸断2艘舰船。金刚却还是无法挣脱铁链，眼看哥斯拉直奔他而来，金刚奋力怒吼，运输船被哥斯拉直接掀翻，运输船和金刚一起扣进了海里。眼看金刚要被淹死，内森赶忙游上去，打开了金刚的锁铐开关，金刚这才松开双手，和哥斯拉扭打在一起。搏斗中，金刚一脚踹开哥斯拉，好不容易浮上海面，总算缓了过来。接着，金刚看准时机，从运输船上助跑，借力另一艘船，一个3级跳落到了航母上。哥斯拉毫不客气冲上来迎战，跃出海面，爬上航母，刚想起身，迎面就挨了金刚一拳。但哥斯拉的拳更重，金刚被直接掀翻，身后各种炮弹密密麻麻袭来。金刚趁势起身，一个肩撞把哥斯拉撞下了航母。金刚探头往海里一看，这蓝色的光吓死人呐！金刚赶紧闪躲，哥斯拉发出了一道原子吐息，航母被炸飞了起来。落入海里的金刚十分被动，被哥斯拉一口咬住，往深海拽。小美他们赶紧想办法释放无数深海炸弹，金刚被哥斯拉的尾巴缠住，很快淹水，命在旦夕。还好深海炸弹爆炸，金刚才翻身上岸，狠狠地呛了一口水，他感觉像极了你第一次学游泳的表情。内森当机立断，切断一切动力、引擎，整个舰队装死。哥斯拉这才作罢，转身离去。金刚虚脱倒地，心想着下次再也不坐船了。这是世界上最大的吊床，10几架运输直升机吊着金刚，把他送到了南极。金刚冻得毛发都结霜了，心想这些人打不过自己，不会是想把他冻死在这里吧？女孩吉雅是骷髅岛唯一的幸存者，是唯一能和金刚对话的人类。他告诉金刚，你家在那儿。金刚看了一眼，完全不信，他家在骷髅岛，怎么会在这个冰天雪地里？吉雅告诉他，你的家人在那儿。金刚的父母和族人早就都死了，这么说就引起了他的兴趣。凭借对吉雅的信任，金刚走进了通道。很快，所有人也坐着几架地心飞行器跟了上去。金刚就这么在通道里荡过去。经过设计，他在最后一个抓手掉落，正好垂直跌进深渊。所有人也一起通过了一个光芒闪耀的口。经过一段引力的撕扯，金刚和几艘飞行器就掉到了一个奇幻世界，这就是地心空洞世界。这里有茂密的树林、山川、河流，只是上下颠倒，引力混乱。金刚如鱼得水，显然是真的回到了家。但很快大伙就遭遇了袭击，一只飞蛇怪兽出现，却被金刚一把拽住尾巴，直接扔在地上，又转了几圈。飞蛇怪挺凶，用尾巴卷住金刚，打算用翅膀把它闷死。很快，密密麻麻的炮弹打中了飞蛇怪，金刚趁势掐住了他的脖子，扔到地上，折断翅膀，来回摔了几次，最后几个重锤落地，宣告飞蛇怪下线。饿了几天的金刚正好吃2口飞蛇刺身，接着又直奔一个方向而去，好像冥冥中他就认识路一样。内森博士知道这就是生物的遗传记忆在起作用，然后金刚就找到了最终的目的地，一个闪着蓝光的山头，这里处处都有祖先的痕迹。金刚本能的一伸手，门就打开了。另一边，小七和小黑他们已经偷溜进了艾派克公司的废墟，一路寻找，误打误撞，他们摸到了一个巨大的地下工厂，结果一不留神，几人被关进实验室，打包送上了运送带。这一大批设备，艾派克公司全部运到了香港。等几人睡了一觉醒来，自己已经在香港地下，上面戈总也已经动身赶往香港，因为香港有这个东西——机械哥斯拉。
这就是艾派克公司用来对付哥斯拉的秘密武器。刚刚摆好架势，10号门就放出了一只骷髅蜥蜴，几人吓死了。但这小东西是给鸡哥练手的，鸡哥伸手扯开骷髅蜥蜴，发射的质子射线就像是在切豆腐。驾驶舱里的小栗旬一脸享受，感觉自己在蓝翔学电焊。但鸡哥的技能现在尚未完全发挥，他们在等地心那边小西斯的消息。金刚在地心老家的发现非常惊人，这里到处发着蓝光，在这里他发现了一把祖传的斧子，应该是金刚的祖宗从哥斯拉的祖宗身上拔下来的。拿着斧子往王位上一坐，这感觉没谁了。打了一辈子仗就不能享受享受吗？这时斧子一亮，他不自觉的就去找到了斧子的座冲，这型号一看就匹配，整个地面随之闪出一条蓝色的光圈，这是独属于地心的超级能源。这时戈总已经在维多利亚湾感应到了地底的核能，他找准位置开始疯狂输出，原子吐息直接贯穿地底。而在金刚身旁，艾派克工作人员抬出一个机器人，机器人上前去采集了一块蓝色核能块，金刚也看不懂这是在干嘛，但小西斯把这种能源的信号传到了老爸那里，他们要仿制这种能量提供给机械哥斯拉。小美对此非常气愤，两边差点打起来，但戈总的吐息已经快吐到这儿了，洞要塌了。小西斯逃上飞行器准备开溜，被金刚单手抓住，一看不是吉雅的飞机，直接捏爆。这时原子吐息已经吐到了地底，戈总和金刚隔着半个地球来了一次喊话。金刚大战哥斯拉，终极决战来了。两人各自摆开架势，口水就吐了几十斤。金刚冲上去就用斧子劈，结果被戈总一口咬住，甩了出去。金刚想用手掰戈总的嘴，但戈总的嘴太烫，完全拿不住。金刚又用拳头锤，用脚踹，但这对戈总来说根本没卵用。戈总很快又上来要吐金刚，两人合力上演了一个名场面——测核酸。戈总撞开金刚，终于发出吐息，金刚却给自己的斧子正好充会儿电。戈总又一个抱摔，把金刚扑倒。金刚一斧子砍在戈总腿上。要说戈总防御真的强，核能斧子一嘴就叼出，腿没事。金刚站在高处扔下一个吊车，戈总一转头，金刚就突袭他背后，往大楼砸他的脑袋，勒住脖子暴击。但戈总真不怕这个，很快就咬住了金刚的手，一个翻身把他扔了出去。接着他找到了方法，对着金刚的胳膊咬，然后翻滚拖拽，金刚的胳膊直接脱臼，基本失去战斗力。戈总上前直接跳到了金刚身上，两个利爪一通乱抓，最后用力踩住金刚，金刚再也没能力翻身。戈总愤怒地朝金刚咆哮，吓唬完就转头离去。金刚因为伤势太重，一头栽了下去。那边几个小朋友已经被西蒙斯抓住，西蒙斯十分得意地想给他们展示自己的科研成果。小栗旬坐镇驾驶室，操控着原来基多拉的大脑。第二部哥斯拉结束时，基多拉的脑袋被戈总砍下，原来是被他们拿到这儿来利用。但基多拉没那么好控制，中央处理器很快被学习能力强的基多拉掌控。西蒙斯还在那儿吹嘘，那边的鸡哥已经一掌劈来，小栗旬也因为脑神经过载而死。随后戈总看见远处一道红光闪现，山体崩裂，机械哥斯拉从山中钻出，一出来鸡哥就狂吐质子射线，把半个城市夷为平地。戈总知道真正的敌人来了，两人一见面，二话不说就双向奔赴。谁知鸡哥不讲武德，直接开炮，还没碰着，戈总就挨了一顿炸。戈总正面硬扛本来没问题，但这个鸡哥身后还有推进器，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戈总就被打懵了。这时小美和内森几人终于回来，抬头就看见哥斯拉正在被修理。戈总从来没这么惨，被捏着脑袋往大楼上砸的眼冒金星。几人再一转头，金刚又昏死在一旁。这是什么世界末日？基亚哭得不行。内森忽然想到地心飞行器的引擎拥有超强动能，然后就驾驶飞行器停到了金刚胸口。随着巨大的爆炸，金刚做了一次电击复苏，瞬间活了过来。那边戈总快撑不住了，鸡哥太灵活了，身后引擎收放自如，戈总被耍得团团转。最后连戈总的大绝招也没占到便宜，鸡哥用粒子射线和戈总对喷，戈总还是败下阵来，终于痛苦倒地。基亚告诉金刚，快去救救哥斯拉，他不是敌人。金刚一看戈总已经快被打死了，金刚终于站起身来，把脱臼的胳膊往墙上一撞，正式参战。这时的戈总正实力演绎什么叫被按在地上摩擦，最后鸡哥准备直接嘴对嘴把戈总喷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金刚救下了哥斯拉。戈总快感动哭了，但很快金刚就被电倒。这时戈总又上来帮忙，两人齐心协力，终于把鸡哥按倒了一把。但鸡哥这个设计，格斗技巧和火力值的结合就是 bug， 金哥兄弟很快都被他一一放倒。戈总又被一顿暴揍，金刚捡回了斧子，一套连环劈把鸡哥抡倒在地，但很快也被鸡哥的尾巴掀翻。鸡哥尾巴飞速刺来，金刚命悬一线。这时实验室里的几个小孩立功了，他们把酒倒在中央操控台，鸡哥瞬间断了核能供应。戈总趁机发射吐息，给金刚的斧子充电，充满的斧子威力无比，一斧子下去卸掉一条胳膊，再一斧子又卸掉一条。金刚接连几斧把鸡哥大卸8块，最后一斧子下去，鸡哥脖子砍断，脑袋被金刚拆了下来。
随后，金刚放下斧子，以示友好。柯总怀疑礼貌的问候。怪兽的终极 PK 落下帷幕。从战斗力上来看，不得不说机械哥斯拉强到逆天。正常对战在座的都是垃圾，而往下数，哥斯拉的战斗力也应该在金刚之上。不过这对金刚来说已经不重要。找到老家的金刚，过上了逍遥自在的生活，从此告别战场。